这家隐身在新竹城隍庙市场里的活虾料理餐厅，可是许多新竹在地人大推的美食名单之一。主打活虾料理，平价又新鲜，口味多元美味，吃过的人都大赞，回不去了。它的虾子怎么样？新鲜，因为一看到你们点，我要刚才一来就点第一道菜就是这个焗烤虾，非常的美味，非常的好吃，鲜味够浓郁吧。我蛮爱吃虾子的，吃虾子吃完有的人会过敏，可是它这个虾子看吃起来就不会，还蛮新鲜的，没有那种臭手鼻。我在外面可能吃虾子都很容易会过敏，他们家的新鲜不会，重点是他们家 CP 值很高，超好吃的。能得到如此高评价，就是因为活虾的新鲜度是经得起吃海鲜会过敏的客人挂保证的。老板小管说，为了确保新鲜与品质，虾车都是每天从屏东现送过来，坚决不用死虾。不过现在能每天稳定提供新鲜活虾，都是用学费换来的惨痛经验。一开始不知道要怎么养，它适合什么温度的时候，我有一天死10几斤。对，很恐怖。然后后来就发现说，其实好像海鲜类，它的温度到一个让它晕眩的状况下的话，其实它是不容易死的。所以我现在就是在打冰，就是把它的水弄冰，得让它呈现就是昏倒。它是活的，但是它就是晕的啦。我的球大概多大的？就这种大小，我就是觉得 OK 啊。让它夹我，夹你，等他夹我。现在都不会怕了，以前刚做的时候很痛。像这种，我就会要求他给我这种红头的啦。对，我就是用一般的价钱，然后叫他给我好的品质。因为现在红头的有比较，这种红头的，就是它前面会有一个像红宝石这样子。对，有的人就是偏爱那个，它就是母虾，母虾才会有红头的。对，那公虾的话就是吃膏。来到这里，桌桌必点的就是店里的招牌胡椒虾。不过呢，刚开店时也曾被客人打枪过，经过老板不断调整后，才成了现在香而不刺辣的口感。胡椒虾，其实我移到店面的时候，胡椒虾也是被客人打枪的。啊？为什么？对，因为我当初用的粉，它的香味跟辣度不够。对，然后是后来又一直找适合的胡椒粉，对，然后最后是找到南部的，南部有一间就是他帮你调你想要的味道这样。胡椒虾我有用2种调味料，对，一种偏香，没有辣。我一开始就是全用这一个中药行的，然后客人跟我反映说不够辣。第一次的调料主要在于增香，加入米酒去腥提香，摇晃搅拌均匀后，盖上锅盖焖煮至收汁，再加入老板请中药行特调的胡椒粉。胡椒，看这胡椒就可以下第2次粉。第2次粉就可以吹了。胡椒虾香气从炉台送到客人桌上，沿桌飘香。胡椒完全包覆在整个虾身，加上事前的开虾贝，让胡椒整个入味虾肉中，香气十足，但却没有一般胡椒粉的刺辣，非常顺口，一吃就停不了口。第一个虾子很新鲜，然后第二个是这个胡椒粉我在外面没有吃过，应该是他们自己店家特调的，很香，然后它那个口感很 Q 弹。胡椒凤螺，我觉得它是下酒菜的必备品，因为你看哦，我现在它的胡椒本身就很特别，那你把它挑出来的时候，会裹着胡椒的辣味，然后它的口感更 Q 更弹，咬着，香味会慢慢散出来，我觉得也很棒。8年级生的老板小管，从小是一位桌球选手，在学生时代放下他最爱的桌球后，也曾迷惘，走了岔路。后来转战餐饮业，决定创业后，将学习桌球的毅力转换成前进的能量。其实那时候算有点走投无路我觉得，因为其实我接触的工作都是餐饮业、内用啊，或者是一些，所以那时候疫情的时候，其实
是完全没有工作，你要找相关性质的，大家都停业。对，所以那时候看到这个机会，然后它的进场的成本很低的时候，我就决心说，就算会失败，也要就是坚持到最后。一开始只能硬着头皮用15000的资金在市场摆起了活虾料理小摊，所幸开店之路贵人不断。那时候因为决定要做这个的时候，身上没有钱啊，对啊，因为那时候遇到疫情，没有工作大概2个月吧，所以其实身上也存不多钱，就是也花得差不多了。我之前工作那边老板也没办法，因为餐酒馆他也没办法就是营业。那我就赶快打给他，我说：“老板娘，那个我想要做这件事情，那就是台子炉具可不可以借我？”对，然后他也很疼我，就是二话不说，就是马上赶快过来帮你，几点要过来，我去帮你开门。对，然后就用借来的设备。在疫情期间勇敢创业，着实佩服小馆绝处逢生、不轻易言败的运动家精神。以外送外带的摆摊模式，在疫情期间硬是闯出了一条活路，进而才有了现在内用店面的规模。开店后，小馆也增添了更多活虾料理的口味，让客人尝鲜。金沙虾还试了很久。对，因为就我要做金沙虾前，我去吃了很多有金沙虾，我去吃比较大的连锁店的，对我去吃他们的，然后再去找有金沙相关的金沙豆腐啊、金沙中卷，对我自己个人是很喜欢。对，然后也是一直去问有做餐饮相关的一些师傅，说这个金沙虾到底怎么弄？对，但是每个师傅讲出来都不一样。所以就是去取我觉得 OK 的部分，把它综合起来。小馆也会因为料理方式不同，将活虾做不同的处理，有的是开虾背，有的则需要将虾身去壳。金沙会附着在它的那个虾肉上面，就是不用剥壳就可以吃了。不是餐饮科班出身的小馆，料理都是靠自学。光是如何炒出绵密好吃的金沙酱，也是不断从失败中找方法。这一定要把它弄细，越细越好。越细它泡会越绵，就是金沙会越绵。像一开始做不知道抓那个火候的时候，其实是很常烧焦的。对，就是一下就焦，怎么焦掉了？这个油温要很热，要不能太高，也不能太低。对，像这样子起泡就可以了。将事前去壳活虾过油酥炸后，拌入金沙酱，以小火充分拌匀，不粘锅，就能美味上桌啦。你看一剥开，然后跟咸蛋黄跟虾子的鲜味对起来，还有那个沙沙的口感是超特别的，所以我觉得超好吃。这里除了活虾料理，小馆也去海边找到了海水养殖的鲷鱼，提供给喜欢吃鱼的朋友品尝。料理方式也很多，其中蒜辣鱼的酱汁更是他自己研发调制而成。我会淋上米酒鱼露，然后这个酱是我们自己调的，这个麻辣酱。撒上蒜味粉与大量蒜碎、辣椒碎之后，包上锡箔纸，经过焖烤15分钟就可以新鲜上桌。很鲜呐，因为外面可能你吃到一般的鱼，它的土味会很重，它是活鱼又是海水养的，吃起来很 Q 弹，它不会像外面的鱼肉松松的，死死的这样子。然后它的调味也都很棒。来这吃活虾活鱼，总免不了饮酒助兴，各类的汤品与烧烤炸物，当然也是少不了的配角啦。这道蒜头鸡汤虽然呢只是用逆渗透的清水熬煮鸡腿肉，但是老板用了大量新鲜蒜头、蒜碎与炸过的蒜头一同来大火快煮，最后再加入蛤蜊与枸杞，这蒜香味与蛤蜊的鲜味相融合，可是比高汤熬煮出来的味道更胜一筹呢。除了清甜，它的蒜头会有一种绵绵的感觉，那化在鸡汤里面的口感也是非常非常好的，鸡肉又蛮 Q 的，因为它都现做的，所以你吃不到外面会有一个臭臭的那个大蒜素的味道，我觉得超棒的。还有桌桌必点的花枝虾油条，是市场海鲜摊的邻居阿姨推荐的轻食好物。
油条中包裹严选的花枝姜与虾仁姜，酥炸后沾上泰式酸辣酱，是一推出就非常热销的炸物哦。隔壁阿姨就会说，她这次去基隆，她有新的产品，对，然后她都会说，小管拿去，要给她钱，阿姨说不用，拿去吃，对，好吃店也可以卖。小管真心感谢在创业路上不断有贵人长辈相助，虽然当初带着些许遗憾放弃了桌球，但是呢，在比赛中深刻体认到球是圆的，不到最后不轻言放弃的态度，也让他的创业人生走出自己的路。